是前面我们所说的那个 Q column view， 其实就是这种空间啊。好，然后他不说那里边每一个呢就是一个 list view 嘛，然后你看我们点开，这不都相当于是每一项底下就类似这种树状结构是吧？好，那我们创建一个窗口程序啊。今天呢是第11天啊，我要找到呢咱们的对应的，哎，没在这里边。P 的第11天 ，code 底下，好，选择目录啊，然后紧接着名字的话呢，就叫文件系统模型吧 ，Fill System Model， 就叫文件系统模型，然后设为默认的项目路径。